澳洲央行11月份可能会加息的，那如果真的加息，会对澳洲房地产市场带来多大的影响呢？而经济衰退、战争、通胀又会不会导致房价再次出现下跌周期呢？今天我就会和大家更新一下澳洲房地产市场的近况，看看澳洲各个城市在过去一个月、一个季度以及一年的房价指数有什么样的变动。我还会和大家分享一些对2024年澳洲房价走势的看法，那如果你有兴趣的话，记得一定要看到最后了。我是法兰克，希望透过理性的数据分析帮助投资者理性投资澳洲房地产。记得订阅这个频道，我每周会分享对你有用的房地产资讯。需要找我们做咨询的朋友，欢迎在影片下面找到我们的联系方式，或者可以在我们的网站上面自行预约。根据 Cologic 最新的 Home Value Index 房价综合指数的报告，我们首先可以看到澳洲以及各个首府城市的平均房价。澳洲全国整体的平均房价目前是74万7，首府城市整体平均房价是82万1，偏远地区整体平均房价是59万5，悉尼平均的房价已经达到了112万了，坎培拉是第二高，平均房价达到84万2，墨尔本和布里斯班平均非常接近，在77万以上，阿德莱德平均房价70万左右，珀斯和霍巴特分别是63万和66万，那达尔文是唯一一个平均房价低于50万的首府城市。在10月份，澳洲整体房价的指数再上升 0.9%， 比上个月的 0.7% 有轻微的加速。而除了达尔文，10月份单月里面其他所有首府城市的房价指数都获得上涨。那悉尼在一个季度之前领跑全国之后，明显有点缓慢下来了，和墨尔本一样，相信是受到更多抛售行为而导致的。而和上个月一样，房价上涨领跑全国的依然是珀斯、布里斯班和阿德莱德。这个图是过去三个月的房价指数，基本上也是呈现同样的情况。而更重要，我们看一看过去一年里面，珀斯的房价指数上升引领了全国，接着才是悉尼，然后是布里斯班和阿德莱德。墨尔本就像我过去和大家说的一样，会滞后，整体房价的上涨和我预期的表现是一致的。其他几个小的首府城市在过去一年整体获得下跌。接下来这张图也挺有意思的，它显示了每个首府城市从上一个周期里面的最高点到加息之后跌入的最低点 peak to trough 房价指数总共下跌的幅度，然后再显示从最低点到现在总共收复了多少失地。比如我们来看看悉尼，在去年5月份加息之前其实已经见顶了，在整个加息下跌周期里面，悉尼房价下跌了 12.4%， 然后从2月份开始到现在反弹了 11.6%， 也就是说房价对比去年1月份的高位还是低 0.8%， 还没有完全的恢复。墨尔本也是的，之前的下跌周期里面跌了 7.9%， 然后反弹了 4.5%， 等于说比去年3月份的房价高位依然低 3.4%。 同样对其他小的首府城市也是一样，房价还没有完全恢复去年的高度。而反过来看，布里斯班已经在10月份正式的完全恢复了，目前的房价比去年的高位还要高 1.6%。 不同的就是阿德莱德和珀斯，加息周期的轻微跌幅已经早就完全恢复了，阿德莱德目前是比去年高位高出 6%， 珀斯更是比去年的高位再高出个 10.4%。 不过更厉害的其实是西澳和南澳的偏远地区，加息周期对他们一点影响都没有，目前还在持续上涨。那我经常和大家说，某些偏远地区表现不比首府城市差，甚至可以说更好。可惜的是，我依然看到一些人经常会留言说 regional 地区都不行了，要么十年不涨，要么一下子涨到位。那我想大家明白一件事，这些说法呢只不过是他们的观点和意见，是他们的 opinion， 但不是事实， it's not a fact， 因为是没有数据可以支撑和证实他们的说法。而有这种想法的人可能是自己或者身边的朋友在错的时间买了错的区域，所以希望大家多用数据来看事实是怎么样的。另外我们之前一直都讨论啊，为什么在加息周期房价没有大跌，甚至现在利息这么高房价还继续反弹，最主要一个原因就是供应不足嘛，市面上放盘的数量极低，但是近几个月明显出现变化了。这个图我们就能看到新上市的房产数量急剧的增加，比去年同期多了 8%， 不过依然比过去5年的平均要低。另外市面上的总房源数量依然比去年同期低个 8.6%。 那如何去解读这些数据非常重要。从数据来看，现在 hold 不住房产要抛售的房东确实越来越多了。那所以如果你只看媒体的报道，
只看某些社交平台，大家在说啊有一个抛售潮，那你很容易会觉得澳洲房价接下来要不行了。但是这里再一次需要我们分辨意见和事实是怎么样。按照 CoreLogic 的调查，上市的房源数量在澳洲是出现两极的，最多人抛售的地方出现在坎培拉、墨尔本、悉尼和霍巴特，布里斯班和阿德莱德并没有出现抛售潮，甚至在珀斯，市面上的房源数量是越来越少了。就像我两个月前和大家分享的这个视频里面一样，我们一定要把你听到关于澳洲房地产的信息过滤，并且拆分应用在不同的城市上面，你才不至于会被媒体或者某些社交平台的言论蒙蔽了自己的判断。另外一方面，我们看到整个租赁市场的情况，全国的空置率依然在下降，又创新低，这个到明年我相信会持续下去的。另外我们也可以看到每个首府城市 House 和 Unit 租金的变动，珀斯租金的上涨继续领跑全国，和房价一样，我觉得会持续到明年的。墨尔本我觉得租金也会继续涨的，主要因为目前墨尔本的租金在五大首府城市里面是属于最低的，这个其实不太合理。再加上最近大量的投资者撤离维州，抛售墨尔本的投资房，就会造成租房供应进一步的短缺，所以墨尔本的租金确实还有很大的上涨空间。但是我个人认为目前的墨尔本并不是适合一般投资者的地方，霍巴特和坎培拉在人口的流失以及供应增加的因素底下，导致他们的租金持续的下跌了。那在接下来的11月份会议当中，澳洲央行 RBA 会不会再加息，我其实不太知道，但是我觉得其实已经意义不大了，因为对澳洲整体房价并不会起到多大的影响。只要澳洲对海外移民依然开放着，新的房源数量继续短缺，低失业率持续，租赁市场的紧缺也会导致一部分刚来澳洲或者澳洲本地租房的人会考虑买房子。那这些因素结合起来，要看到2024年澳洲房价跌的机会也算是挺低的。但是我还是相信高价位的房产会受到一定的影响，现金流差的需要买家一年贴几万块钱去养的房产也会有影响，表现最好的会是可负担的，50到70万这个价格区间会表现得非常出色。所以在我之前的视频一直和大家反复的强调，不要觉得澳洲是一个房地产市场，要看不同的城市和不同的区域，我们一定要自己去看每个地方的供需情况 supply and demand，供应多可以满足到需求的地方，我们很自然可以判断房价的涨幅不会十分好，涨得最好的城市和区域一定是最供不应求的地方。你也不用跟我说这个地方没有好学校，没有火车站，这些在过去这么多年的数据相信已经可以证明进入的时间点 timing 和供需才是最影响房价的，而这些是我们可以从数据里面帮助我们做出更好的判断的。在未来这两年里面，我个人非常有信心珀斯房价的增长会继续领跑全国，另外还有昆州，不光是布里斯班，而是昆州的一些 regional center， 这些地方也会有非常好的涨幅，并且有良好的现金流，因为这些地方供应远远追不上需求，就是这么简单。那如果你也有买房投资的打算，但是有点迷茫，不太确定如何为自己布局，那欢迎你到视频下方找到这条链接，可以和我预约一个一对一的咨询，我相信会对你带来很大的帮助。如果今天这个视频对你有用的话，记得帮忙订阅这个频道，点个赞，并且分享给身边有需要的朋友。记得适合其他人的投资方案不一定适合你。我们下一期再见吧，拜拜。